湖面上有船只来回游走，看起来水位仍有余裕。不过，再从另一个角度上看，周围岩壁已经裸露出半截。这里是台南曾文水库，在满水位时，面积可以达到17.14平方公里，是南部重要的民生灌溉水源。 但从去年底到现在，南台湾降雨量非常少，距离前一次24小时降雨超过200毫米的豪雨等级，已经有超过550天。曾文水库蓄水量剩下20%左右，水情又再度拉警报。从去年6月到今年1月，这个高雄呢就少了1000多毫米，它平均才1600，就少了1000，只剩下600多。然后整个台南也显著的偏少，那嘉义也偏少，等于是从中部开始。 只有在这个宜兰是降雨比较多的地方，所以基本上整个台湾就变成说是一个降雨很不平分配很不均匀的地方。根据统计，2022年台南年雨量1001毫米，相较于2021年年雨量2238.5毫米，降雨量明显减少，尤其每年的10月到隔年4月，正是枯水期，得等到梅雨季才有可能缓解旱象。以今年的状况来讲，我们现在开始慢慢要进入到春季，那这3年大概都是一个反声音发展的一个年份，也就是说在中东太平洋那边的海水温度比较冷的一个情况。那在这样子的海温配置之下，在我们东亚地区，对台湾的影响，比较主要的影响是台湾的春雨并不会太多。未来的状况是从现在的弱的反声音慢慢变成中性，然后到了夏天可能到秋天左右才会变成声音的现象。那这个加的速度呢，恐怕不够快，所以今年的这个状况呢，恐怕是要看比较区域型的，导致不是声音反声音的
个广东、广西、福建这一带，几乎是干干的一片。所以台湾来说的话，未来这几个月很不乐观，就真的只能撑到很幸运的有一道梅雨封面，或是说有一个台风提早接近。目前嘉南地区已经开始加强管控，包含第一期稻作全面节水停灌，台南夜间减压供水调整从晚上八点到隔天早上六点，产业自主节水也由5%提高到7%。台南是有9座水库，那没有却水源却比较相对的少。高雄，是有水源，可是它却没有水库。那屏东呢，水源是更丰富，所以大家互相帮忙。同样久未下豪雨的高雄，主要依靠高屏溪供水，目前水情还能维持在绿灯水情提醒。备源水每天一共97万吨，现在大约启动60万吨。南台湾的水库要解渴，还得再撑3个月。如果梅雨又晚来，该如何缓解用水？目前的水情跟2021年的水情还有一段距离啊，目前的状况。那水利署有启动相当多的调度措施，我们加强从甲仙堰来取水，来尽量的提升南化水库的蓄水量。那另外也从高屏堰来取水，来支援台南的一个供水。那台南地区每一天的用水量大概100万吨，而高雄地区大概在150万吨左右。随着高雄地区的水情的一个慢慢的一个变得比较不乐观，我们减少从高雄地区来支援的水量。那高雄地区我们正在加强地下水的管控以及相关的节水设施。全球正面临气候变迁威胁，台湾也不例外。2021年的百年大旱还历历在目，要让水源供应无虞，保护气候环境的脚步已经不能再慢。TVBS 新闻于欣涵、刘军台北采访报道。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让您扩大视野，掌握趋势，接轨全世界。恳请订阅，开启小铃铛。